虚到极致的男生会有什么表现呢？第一，腰膝酸软无力，有时多看会儿电视就会觉得头晕耳鸣，晚上频繁起夜，尿再多都尿不干净。第二，吃饭没胃口，好不容易吃2口饭还觉得肚子胀痛，大便溏稀不成形。第三，懒得说话，懒得交流，多走2步路就觉得吸气困难，喘不过气。天气一冷呢，还经常咳嗽，痰呢多是清晰白黏的。这些都是肾虚到了极致，导致肺脾运化不足。调理的关键在于固肾、健脾、补肺，3脏同补。辩证后可以试试固肾定喘，它能通过温补肾阳来恢复肾的纳气功能，从而达到平定虚喘的效果，还能温肾纳气、健脾化痰。你记住了吗？